阔别三年，重回职业篮球的怀抱。现年33岁的周姿华，新赛季将成为 T1 台湾啤酒英雄的后场战力。一度退休又重新复出，打球心态也大不相同。蛮开心的，就是心态上就觉得说，就是球员退休，然后出去有在社会上面工作以后，然后你再回来球队，这个算是比较小型社会，然后你的体会就会觉得说，就是比较不一样，对，然后就是想的东西也会比较广一点。压力是当然有，因为毕竟他们是去年的 SBL 冠军嘛，那加上之前往年的成绩都是相当的不错，那当然我们会把自己准备好，然后就是来准备新的赛季这样。过去在球场上发生过不少肢体冲突，被称为火爆浪子的周姿华，对于球迷的批评甚至谩骂都坦然接受，自己也明白不再是当年的年轻小伙子，对于情绪控制是更有把握，但他也强调自己的一切行为都是为了帮助团队抢下胜利。脾气上面会收敛一点，包括就是在比较不合理的状态下面，脾气当然会收敛，不只是对裁判的判决啊，或者是一些什么。可是我觉得就是在这样情况下，我觉得还是要以球队的胜利为基础去做我该做的事情。这样，球迷就是包括譬如说 PPT 啊，或者是一些网络的一些乡民或什么，我觉得他们对我评价从以前到现在都是这样的。那其实我自己是蛮习惯的，对，那我觉得我在球场上就是做我该做的事情。退休期间除了经营餐厅之外，周姿华还是有维持打球习惯，整体状态算是保持得相当良好。新赛季除了要在主力控球蒋玉安下场之后持续稳定团队的进攻节奏之外，身形壮硕的他也期盼能肩负防守小号杨将的任务，更要在关键时刻发挥自己的经验，帮助球队取胜。 YT 新闻采访报道。